第二十一题，只能使用上与天平测量物体质量。物体放左盘，平衡时右盘上的砝码有50公克一个，20公克两个，5公克一个，500毫克一片，100毫克一片。请问此物体的质量应记录为多少公克？我们晓得，我们把砝码质量全部相加，就是我们待测物体的质量。我们有50公克一个，20公克两个，就是有40公克。5公克一个，所以有5公克，这样加起来有95公克。500毫克就是0.5公克，100毫克就是0.1公克，所以加起来有95.6公克。为了要有一个估计值，所以我们写成95.60。因此，第21题问我们说，请问此物体的质量应记录为多少公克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C，95.60。